咱们花友开车来问诊啊，金边瑞香黄叶是吧？耷拉叶，家里养护的蓝莓状态不好啊，咱们解答一下问题啊。首先看金边瑞香耷拉叶、黄叶的一个问题。那么金边瑞香它属于冬天开花的一个植物啊，夏天它相对来说开花会比较困难。金边瑞香遇到耷拉叶的这种问题啊，咱们首先排查什么问题？就是把盆面的土啊，咱们往下抠一抠啊。咱们花友经常看视频的没有问题啊，茎干露出来，茎干不认水，茎干没有腐烂，是吧？水分能够正常的传导，这没有问题。那么第二个就是咱们金边瑞香少浇水的时候，盆儿和土之间容易产生缝隙，咱们要给这边上的土给它摁实。啊，第三个问题是主要的原因啊，就是现在这个季节天气比较热啊，很多人把这个金边瑞香放到南阳台，温度相对来说比较高。然后呢，金边瑞香它不是很耐水涝，又不敢浇水啊，土过干，加上高温的一个情况啊，导致的这个叶片萎蔫耷拉叶，甚至说黄叶掉叶的这个问题。咱们有相同状况呢，根据我的这个步骤进行一个排查啊。那么一般情况下，你土壤配置的啊，你排水性可以的话，一般咱们金边瑞香盆面啊，干个半个手指节，一个手指盖大小的位置啊，你浇水就可以了。那么第二个问题啊，就是蓝莓出现枯叶掉叶的一个现象，出现枯叶掉叶啊，这个包括叶片有黄斑、黑斑的这种现象，咱们首先排查病虫害啊。排查的时候要注意检查茎干和叶片背面，咱们仔细看啊，别看我修自行车的手啊。咱们仔细看叶片背面全是小白点，这就是什么红蜘蛛啊？第一个先排查虫害，先解决虫害。红蜘蛛如果让我推荐药品的话啊，咱们用联苯烃酯加上丁泌尿或者联苯烃酯加上乙满唑啊，兑在一起，主要去打叶片的背面。那么蓝莓出现整体枯叶啊，咱们还需要排查2点日常的一个操作。第一个就是光线太强啊。塑料盆在阳光下晒得比较猛，根系退化的一个表现。咱们托盆对比看一下啊，这是咱们正常的蓝莓的一个根系啊，根系咔咔往外生长没有问题啊。这是咱们花友拿的蓝莓根系啊，就是外边的这个根儿，看见了吗？都已经退化变成棕色了。根系变成棕色，一般肥大或者是阳光晒到花盆啊，盆土温度太高啊，植物的一个烤伤。咱们养蓝莓的啊，给光照的时候，咱们要注意一下，是吧？包括咱们日常用肥啊，肥的浓度一定要控制好。第三个蓝莓大量掉叶的一个原因啊，就是水淡啊，浇水过多。蓝莓它特别不耐水涝，咱们浇水的时候，手踩进盆面啊，盆面的土干个半指到1指的距离浇水就行啊。这种情况啊，得红蜘蛛啊，还有3点问题，咱们怎么解决？是吧？咱们适当的修剪啊，把这个病叶比较多的、通风枝条不好、过密的枝条给它梳理一下、修剪一下，是吧？中间的枝条修剪啊，之前拍过蓝莓的修剪视频，集中性的一个病叶啊，咱们都给它修剪掉，是吧？像那种侧枝啊，留整片叶的啊，留整片叶的，中间部分细弱枝条，干巴的枝条都给它干掉。咱们修剪的目的增加中部的一个透光以及通风性啊。那么第二个就是把所有的病叶带虫的赶紧销毁去处理啊，然后咱们有红蜘蛛的有虫害的去打药啊。需要注意的是咱们盆边的缝隙啊，需要给它摁上，是吧？这时候要适当的进行一个控水啊，咱们浇水的时候啊，不要大水去漫灌啊，咱们沿着盆边慢点浇啊，浇一下渗透一会儿，浇一下渗透一会儿啊，就不要尽量不要往中间去灌啊，因为叶片相对来说减了很多啊，干湿循环速度变慢了。是吧？然后放在阴凉通风的地方去缓苗啊，不要让盆土过多的去晒到太阳啊，避免盆土温度过高。那么蓝莓恢复起来的话比较快啊，一般情况下1个月左右，那么它会从底部啊，或者是这个芽点的位置长出很粗很壮的枝啊，这样就 OK 了。别忘了点赞关注啊。